千古一笑，青山迎风醉倒，看那都是飞沙，也为你心跳。身在月下垂笑，像你白衣飘飘，温柔像离家人桥。即使情字难逃，做个情侠也好，情为何物尽是答案得不到。许是真心痴心，许是俗心烦心，也许你还得不到。让我策马扬鞭，豪气冲云霄。千山万水，要把你的梦找回。我的酒杯里醉，痛饮千杯万杯，为真情放纵一回。江湖中人笑我太痴太傻太累，他们不懂我。山万水，要把你的梦找回。我的酒杯里醉，痛饮千杯万杯，为真情放纵一回。江湖中人笑我太痴太傻太累，他们不懂我的爱。你的你不会对他存坏心吧？看你说的。八木，八木来了。八木，今天呢你就留在王府里住，西贝子答应抽空陪你玩。谢谢西贝子。太好了，我们可以一起玩了。叫叫叫孩子，孩子，孩子，醒醒！
孩子。啊，好，这就好了。退下去。下去。我是养马的，我叫周成。那天我看见你挂在树上，就把你背回来了。谢谢周伯。你从那么高的山上摔下来，还能活下来，你肯定是大富大贵之人呐。郡主，快进来。哦，哎呀，先洗打尖，一会儿继续赶路。郡主，马受不了了，得换马呀。好，你去换马。哎，小心谨慎，千万别走漏了风声。是。是不是快醒了？到了苏州，远离京城，他就掉了龙爪虎牙，再也威风不起来了。来，公主，喝酒啊！哎，哥，你都快醉了。醉？早着呢，我才喝了几杯呀。胖妮儿，倒酒。嗯，酒不醉你，这人可醉你。那倒是，人比花艳嘛，确实让人醉。西林公就会拿小美开玩笑。哎，我说的可是真的啊。你们听我说，在我们苗岭有一种烈酒叫桃花顺，是糯米和桃花酿造成的。这种酒芬芳甜美，喝了几天不省人事。平时要是想做的事情，这个时候就会美梦成真。嗯，真的？这种酒是男女对口喝。怎么对口饮啊？就是口对口啊。哎，好啊，那咱们也试试啊。你真是的。皇上，皇上，凌云峰逃狱了。逃狱？是啊。皇上，这案疑点重重，必有隐情。
奴才深知凌云峰的品行，坚信他绝不会强奸杀人、毁尸灭迹，更不会杀官涂鸦。所以，奴才想请圣旨亲自调查此案，追个水落石出，还凌云峰一个清白。启奏皇上，太后传召。知道了。朕也不相信凌云峰会干出这种狂悖的事。是。你在暗地里追查，看是谁在兴风作浪，阴谋陷害。这。前些时候曾有密折奏举，说苏州织造怀远侯欺官害民，横行苏州。朕也曾透口风给皇后，让皇后以国家为重，约束其兄怀远侯的行为，收敛锋芒，忠心为公。哼，皇后当时也曾有所辩解，朕没有理她。你就从这件事情入手，看看跟凌云峰一案有没有关联。这。皇上吉祥。皇额娘吉祥。啊，皇儿快坐下。谢皇额娘。啊，你也坐下。嗯。皇儿，今天下午国舅怀远侯带着儿子圣恩到倚春园来看我，他和我说了些话，看样子是有满肚子委屈，是不是朝里有人密举他贪赃舞弊，要治罪他呀？啊，皇额娘，是有人密奏，可是儿臣还未顾及派人查究呢。我知道你克勤克俭，励精图治，很想把国家治理好，但是这皇亲国戚，他们到底有别于一般的臣民呢？怀远侯是国舅，是皇后的亲哥哥，也是我的内侄，哎，还是你的亲表哥呢。这关系啊，连骨带肉的，你也得顾念骨肉亲情吧。皇额娘，我看皇上是铁了心要处置我哥哥。话我已经说了，让他自己斟酌吧。皇额娘，你还有什么话你自个儿跟他说，我累了。这巴莫的皮肤那真好，嫩得像能出水儿。哥，看你的样子像死人了。嗯，像人？我头上长角了。你以后还是世袭王爷呢，怎么不知道自重一点？我怎么了？你又生气了？真是，这谁生谁的气呀？啊？啊，圣恩呢？哎呦。来们，坐坐，先喝上了啊。嗯，哎，这位是？哦，她是湘西的巴莫公主，金金朝贡的。哦，哼，湘西苗岭，很远呢、啊。哎，帕斯拉狗，啊，他叫圣恩，是我姐夫。哎，西林，嗯，我有件事想跟你们说。嗯。这位公主，
凤凰，你别见怪，你们这不是第一次吗？别生气，别生气，快坐下啊，快坐下，快坐下。沈安，有什么话你就尽管说。他要是外人，能坐在这儿吗？说吧，说吧，说吧。快说吧。今天下午我进皇宫见了皇后，我这个亲姑妈疼我跟疼亲儿子没什么两样。后来就说到凌云峰查织造衙门营私舞弊之事，我和我阿玛大诉委屈，皇后听了很生气，然后说诬陷皇亲国戚，他的胆子也太大了，这种人容不得他。你说皇后都说容不得他，还会有他的好啊？放心大胆的干吧。他索里拉狗，你不知道叫凌云峰这小子敢惹苏州制造衙门捅了马蜂窝了，他会答应呢？群起而攻之，叫他一命呜呼。公主你怎么了？他们手里好吓人哦。啊，来来来来，咱们干一杯。来，公主端杯啊。我老古董不能再喝了。我没把他当外人，他倒驳我面子，你这不是给脸不要脸吗？戚夫，你放尊重点，不要这样。这什么公主吗？这个啊，山岭野人摆什么臭架子？我告诉你，爷让你喝你就得喝。山岸，你太过分了吧。这没你的事儿。山岸，八摩是王府的贵客，你要是想撒野，回你的苏州制造衙门去。我在你们王府守旗府，你要给我走租哦。哼，我要跟我姐姐说。以前没有这么近的盯着他看过，其实他的五官轮廓长得还挺标致的嘛。是啊，只可惜啊，我们注定是冤家，不然此人亘古绝佳，是块好材料啊。又快醒了，绝对不能让他醒过来。那好。你身上有伤？我做梦梦到我的主子了。哎呀，都剩下半条命了，还挂念着什么主子呢？你静心养伤，我煮红薯粥给你养身子啊。周伯，我的伤好了，我要去找我的主子。不用，不用着急，你呀，多休息一下。我要去陈王府看我的女儿平儿。晚上回来的时候带些补品给你熬汤喝啊。
都说你是英雄。喂，你醒醒啊，现在像什么样？一滩烂泥的死狗熊。你为什么要害我？我喜欢你还来不及呢，干嘛要害你？你想怎么样？我想嫁给你，你愿意吗？下贱！你敢骂我？嘴巴痛快，皮肉着苦。蔡扁鹊，在。咦，郡主，郡主小心。蔡扁鹊，你去查看一下。是。郡主，他醒了。郡主不用怕，几日来连续用银针封他的穴道，人已十分虚弱，现在只是神志清醒，四肢无力动弹。我想多少给他点吃的东西，不然的话恐怕到不了苏州，他就会耗尽气血，那时性命就危险了。嗯，那好吧。阿尔伯，在。去弄点吃的。是。哎，听说马戏团能把人变成狗熊。你想干什么？是不是有这回事？有吧。我想把它变成狗熊。郡主，你别胡闹了。你我不是胡闹，我是认真的。你想想，我们整天这么带着他，颠颠簸簸，遮遮掩掩的，那不说，还让人提心吊胆的。如果要是把他变成狗熊的话，我整天牵着他在马戏班搭班，日日折腾他，嗯，那多好玩啊。郡主，你真想得出来呀。你想着玩呗。据我所知，这把人变成狗熊的事是有的，那是用十岁大小的孩子用水银灌顶剥皮，然后把剥下的热熊皮给它披上，以后小孩子伤口皮肤慢慢愈合，人就变成狗熊了。真有这事儿啊？我只是听江湖传闻，我可没有见过。郡主，吃的来了。大人，门外有人找。有事吗？有一个叫周成的求见，说是来看他的女儿平儿。什么？你去告诉他，就说平儿与玉琴格格出去郊游，过两天才能回来，回来以后我放他的假回去看他。是老爷。哎，等等，叫细林马上回来见我。是。刚才那个周成来到咱们家，说要找他的女儿。这现在可是关键时刻，千万不要节外生枝。那怎么办？
你现在就到周成家去，多给他点银子，嗯，堵住他的嘴，少让他惹是生非。他要是不愿意，你知道该怎么办。我明白了。谁呀？你找谁呀？哎，你，你就是平儿的父亲周成吧？我是，我是成亲王家的西陵，成亲王府的少爷。有什么事？以后你不要再找你的女儿了。为什么？他死了。啊，死了？人总是要死的嘛。这些银子是给你的补偿，以后你就不要再打听他的事了。不，我不要银子。你告诉我，我的女儿是怎么死的？你不要惹是生非，不识抬举。我明白了，一定是被你们害死的。我早就听说成亲王府的西林是个色鬼，我的女儿一定是被你害死的。算你说对了，既然你已经知道了，那我就要你的命。啊，周伯，别追了，我跟他们拼了。我他们人多势众，你去了还是白白送死。我早晚要把他们都宰了。我君子报仇，十年不晚。周伯，哎，栗子，栗子，栗子。我的平儿，事情办得怎么样？那周成不识抬举，我刚一动手就被凌云峰的侍童栗子给拦住了。栗子？怎么栗子还没死？死心，看你眼睛红红的，好像一夜都没睡嘛。不死我睡了，不过做梦我就醒了。那肯定是个噩梦。嗯，昨天晚上我在想些事情，就是想不通，就做了一夜噩梦。什么事想不通啊？你不得怪我啊？怪你？我干嘛要怪你呀？到底什么事啊？嗯，是你姐姐妖丹郡主。我姐姐？她不是死了吗？谁跟你说她死了？飞雪呀。但是昨天晚上你又说把欺负我的事跟你姐姐说，所以我一时糊涂胡思乱想的就做梦了。我姐姐她没死。没死？没死？没死咋个又说死了嘞？一时也说不清楚，反正她没死。她人呢？到苏州去了。
苏州。哎，没叫你，怎么端着水就进来了？你笑什么？是少主叫我送来的，我从来就没见过他这么勤快，一大早啊就在厅里等着了。等谁呀？啊，原来是有人掉进迷魂阵了。嗯，哪个掉进迷魂阵了？我哥哥西林啊。快起来吧，让人家等久了，你不心疼啊？昨晚睡得好吗？喂，你眼中只有他，我在叫你呢。听见了，你嚷什么呀？你这一大早跑过来想干什么？我答应飞雪带包某逛京城嘛，今儿个我带他逛北海。逛北海游湖？对呀。那我也要去。你去干嘛？这还没过河就想拆桥啊。巴木，我哥哥不让我去，你也别去啊。主子，老爷有请。叫我？是啊。哎，阿玛找你，还不快去。哼，本来就不该你去。来人呐，备马。是。丫头，大喜呀！大喜，咱们家和穆老中堂家结亲了，你的终身定了。啊！我不要，我宁死没嫁给那个残废。阿玛，阿玛，什么话呀？啊，懂不懂规矩？婚姻大事由得了你吗？是啊。我的乖儿子，你要娶媳妇儿了。哎，不要不要，我喜欢玉琴哥哥。哎，就是玉琴，我们把他拴住了，跑不掉了。你拴住啊？以前向他们求婚不是都不答应吗？他是不答应，所以阿玛一直等这个机会。现在成亲王一心想害凌云峰，想来个釜底抽薪，帮着苏州织造衙门解困。他们呐，要阿玛帮着他们掩盖真相，欺瞒皇上。这小辫子呀，就让我攥在手里了。现在讲什么他敢不答应吗？他跑不了了。嗯，好啊好啊好啊，我要娶媳妇。哎，你娶了媳妇儿啊，就成了大人了，以后待人举止要庄重。待人庄重。哎，庄重。哎，庄重。Ha ha ha!
想出法子呀，主子，让你嫁一个尊严万幸的残废，你能冷静吗？主子，主子，你还没嫁呀，要是能想出什么法子，那不就……主子，你多想想，虽然这事我插不上手，要是有用得着我的地方，就是上刀山下火海，我都会跟着你的，主子。老娘，我知道你是好人，主子，主子，主子，你不能干傻事啊，主子！哎，主子，你开门呐，主子，不能干傻事啊，主子，开门呐，开门呐！住！住！住！你！平儿，爹要为你报仇了。同情你的，他一定会带你走的。我求求你了，主子，你千万不能想不开呀！啊，如果主子真的想死的话，那奴婢也不想活了。胖妞，胖妞，胖妞。主子，八木，你好像不大开心呀。没有，跟你出来耍，咋会不开心呢？我说也是这样嘛。驾。驾。驾！驾！哎！哎！啊！嘿！哎！哎！哇！哎！哎！好啊！你这个畜生，你在干什么？我要宰了你！你想造反吗？你害死了我的女儿，我要为她报仇。我杀不了你，我就宰了她。西丽，你是他什么人？我也恨他，我没有舔你，我是不得已才跟他在一起的。王府里倒是从来没见过他，穿戴和口音也不是本地人，难道是被骗来的良家女子？你杀我很容易，但是该死的是西林啊！再说你杀了我也报不了你的大仇啊。我是个养马的，我的女儿平儿被成亲王府的玉琴格格看上了，带回府去当了丫鬟，没想到被西林……哎，我跟你说这些干什么？你走吧，你走吧，走吧。主子，八莫公主回来了。在哪儿呢？已经进府了。我在这儿，总算是活着回来了。八木，八木，你回来了。亏你还有脸见我，哼，我算是看清你了。这。其实我早就知道周成不敢把你怎么样，
我又受了伤，只好先回来叫人。哎，这人马刚聚齐了，准备去救你。听说你回来了，我这伤还没来得及包扎，就过来看你来了。滚！哎，别生气呢，这不是好好的回来了吗？是不是？哎呦！哎，帮我！哎，帮我！盛公子，姚丹现在压着凌云峰在路上，你现在赶快启程到山东临清和他会合。山东临清不是说去苏州吗？你没明白我的意思，先到临清，再从水路到苏州。哦，栗子，栗子，栗子，周伯，你怎么全身都是伤啊？咱们得赶快逃命，衙门捕快马上就要到了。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别说了，快走吧，快。周成，我认识。他女儿平儿是我把她嫁到府里来当丫鬟的，我哥哥真的把平儿害死了。对你国国的所作所为，你都不晓得。八木姐姐，主子。你说呀，你要是不说我可说了。八莫公主，我主子想跟你离京出走。嫂子，离京出走到这儿去。千万里江山如画，看冬去春归，千万条江河如海，与日月同辉。千万年美人如玉，惜他雪寻梅。千万年浴火灯饭，长夕阳红醉。谁能够四海当家，念世间苍生？谁能够佛衣无忽，吊天涯绝命？谁能够清心简单，笑白马天下英雄？千万年云烟过眼，谁能够长生不输？江湖泪，儿女情长，输英雄，英雄无数。千万年云烟过眼，谁能够长生不输？说英雄，谁是英雄？有几人笑傲江湖？江湖
西人笑傲江湖，笑傲江湖。千万年云烟过眼，谁能够长生不输？江湖内儿女情长，输英雄英雄无数。千万年云烟过眼，谁能够长生不输？说英雄谁是英雄，游戏人笑傲江湖。